阿弥陀佛，大家好，这里是真佛天空新闻台莲生活佛文集网络直播读书会，今天是第729集的播出，明天就是台湾的连续假期，5月1号劳动节，你们各个国家有吗？节目一开始为大家播放师尊的文集禅师我的姓名是无穷。再次与师尊的文集顾影的对话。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柔水，其实我是拂晓的一句风。不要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柔水，其实我是拂晓的飓风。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姓名是无穷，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姓名是无穷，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心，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心。不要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拂晓的一句风。不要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拂晓的飓风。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心迷失无穷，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心是无穷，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心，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心。我们邀请同门来做网络的直播分享啊！这首歌《我的姓名是无穷》，不要以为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以为我柔弱如水，其实我是呼啸的飓风。我们师尊的诗哦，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拂晓的飓风。不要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拂晓的飓风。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心迷失无穷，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等，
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心迷失无穷。到高山顶里，深深海底细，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细。无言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无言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呼啸的一句风。不要看我是灰灰的落日，其实我是冉冉升起的彩虹。不要看我是柔柔如水，其实我是呼啸的飓风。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动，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心迷失无穷。人说我走心，其实我在动，没有人能抓得住我，我的心迷失无穷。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细，高高山顶里，深深海底细。大家好，这是真佛天空新闻台莲生活佛文集网络直播读书会，今天是第729集的播出。刚刚为大家介绍的是师尊禅宗的诗，我的姓名是无穷。那个不要以为师尊是很柔弱的，那个什么都是很柔软的，可是师尊的力量他是遍满整个宇宙，没有人能够抓得住我，我的姓名是无穷。师尊真正的名字是无穷无尽的，这是很表面的意思了，那你们每个人去体会这个诗很深的深意哦。好，我们来看看线上哪些同学上来了。就是林顿啊，王国辉的功课，丹麦妹 Jin Lin Jolene Easter Lotus May 对不对，还有 Diamond Moonly 刘碧香龙昌一救修妹 Alan Wong， 谢谢你的分享。李佩桦 Ken Lee 徐月英 Jenny Gone 还有这个丹地带 Stella 你好黄川义陈玲玲俊雄寇丽丽陈玲珍罗丽华黄新瑞谢淑敏寇兄弟还有这个黄新瑞，你们的地区黄新瑞是来自台湾吗，还是来自那个马来西亚，应该是在台湾吧齁。那台湾应该现在各行各业应该都还好吧齁。好，张登云陈林珍以宝雷大师莲亭法师薛瑞令Vogan 康师姐。美国呢最近要解禁了哦。好，等一下再跟大家报告。Joanne Dill Edison 以心亮亮吴秀吉黄香林陈振峰 Helen Lin Athena Wu Lisa Lin。 好，谢谢大家的上来了，跟大家报告上一集的留言。 Rachel 俊祥供奉无主孤魂运气不好也会遇到种种的障碍，刚锋利读书呢可以吸收知识读师尊的文集充满灵气增长智慧又没来师尊的文集有数不完的佛法智慧教导讲顺境跟逆境正佛行者都要随缘任运。Einstein 平常要看师尊的书师尊的书里面把师尊的书当作经书来念我得到很大的福慧这个是他们的留言了。好，跟大家报告今天的标题有讲到说这个大国还是有粮食的问题，因为疫情的关系
很多老百姓都没有去消费，会影响粮食的变动啊。所以这个新闻也是跟大家报告的，那讲的是美国跟中国的，美国那个新冠肺炎哦，今天的新闻哦，已经29日突破到百万人了哈，百万人大关，死亡人数超过58000人，而且呢，过去2个月全美国有13家肉品跟食品的加工厂关门，嘿，造成了。因为呢有6500位的员工确诊，其中20个人死亡了。然后呢，美国的农业部讲礼拜二，猪肉屠宰量比疫情之前大减了43%。就是以前你去那个 supermarket，哇，整排肉区的砍了一半哈。对不对？43%，这个猪肉的供应，牛呢也少了38%，而且供应链美国的食物供应链正在这个松动，救济食物的银行却不断的在暴增。如果你看到台湾的政论节目，它常常报道大排长龙，大概绵延了几十公里，大家都在这个排队食物银行，甚至有的人民讲说好丢脸哦，苗泽西的人民讲这辈子没有像乞丐这样子在乞讨这个食物哦，排食物银行这样子绵延1、2公里的车队哈，一等就是1个多小时哦，那这个志工还忙着把成箱的这个一箱一箱的食物给人民哈，不少人说这是他们生平第一次哦。这个食物银行是来领他们的三餐呢。那随着这个美国失业人口的增加，美国越来越多的人填不饱肚子了，包括他们的慈善单位食物银行，食物现在也慢慢在缺了，然后捐赠的人越来越少，然后呢，这个像南部的阿肯色州哦，不到1个小时，食物就全部发完了。当中还有俄亥俄州、佛罗里达州、加州、德州，需求量、成长量都在暴增之中。没有写到芝加哥，芝加哥应该还好吧？哦，然后那个德州的圣安东尼奥食物银行哦，那执行长库珀在讲，餐厅、饭店还有外汇的食的。都不再捐赠食物了，食品杂货店都已经卖光了，所以没有太多的食物捐赠，但是需求量却是与日俱增，越来越增加。这么多的人都需要食物来吃，所以你看看，如果你今天有这个食物来吃哦，家里附近还好的话，好好的珍惜哦，不要浪费食物了。那个第一线的农家。这个食物银行的缺食物，可是呢，在第一线生产的农家，包括养猪的、养牛的，还有鸡蛋的，还有那个制造牛奶的，因为食物链断了嘛，大家都这个关在家里都没有走出来，那个学校也关闭啊，那个牛奶送不到学校去啊，所以那个落农就是那个。养牛的农夫要取牛奶的那农夫叫落农嘛，落乳，每天被迫要倒掉很多的牛奶，都浪费掉了。我想说，这个要怎么办呢？要不要派车去载？然后，可是这个东西，新鲜的牛奶你又要冰哦，那他们那个生出来的小鸡，然后呢小牛、小猪哦。一些东西没有办法养，因为呢也要饲料，对不对？然后呢，下游的肉类下游的工厂全部都关闭，所以呢，被迫第一线的农业，他们还要杀掉他们刚生产的这些小动物，哇，真的是，所以呢，这个他们讲4月起大批员工染了疫情哦，关掉了北美有20家的屠宰场，猪肉生产量。每天产量减少了1/3，
哎，那南达科他州的参议员呢，他讲我们现在正在进入粮食供应的危机，只要几天的时间，我们就觉得这个国家已经缺乏蛋白质了。眼看美国呢可能会即将面临粮食危机，所以呢这个情况怎么样呢？美国总统只好在下令启动那个国防生产法，这个就是国家好像在战争在战乱的时候呢。要启动一种类似国安法的这个法令，就是说有一些生产链是不可以中断的，好，所以呢，礼拜二呢签署行政命令哦，动用国防生产法，把肉类加工厂列为重要的基础建设，下令维持营运哦，确保美国的食品能够供应。如果不采取行动的话，美国的生产量最多会大减80%哦，所以，美国的那个他讲说那个农家上周就被迫倒掉了3万公升的牛奶哦，因为呢餐厅、学校都关门，都没有消费了啊，这个，这个就是非常非常很看得很凄惨的问题哦。好，那不是5月1号嘛，就是明天了。台湾的时间是明天嘛，5月1号劳动节嘛。那大家都关起来，然后呢，也没有工作，大家都在居家隔离，那怎么办呢？美国总统他就是表示，明天到期的社交距离将禁呃的禁禁令将不会继续延长了，至少有28个州。在本周末，大家可以出来啪啪走了 哦，开始会有消费了。可是专家也是，非常的担心，因为呢，还是疫情还是很严重啊，所以呢，这个如果在美国地区的同门稍微要注意一下哦，嘿，因为呢，有一些这个检测剂有没有到位，然后。一些医疗有没有到位哦？最好人潮多的地方，我觉得就是参考台湾的新闻哦。台湾的防疫啊，超前部署，人潮多的地方真的是不要去。然后呢，口罩啊这些防备真的是要哦。所以你说没有上班，然后这个就会变成粮食荒，没有工作啊，又有工作又怕确诊哦，真的是。变成两难，那中国大陆听说也是有这个将有这个蝗虫的蝗灾哦，所以他们有一个叫做虫口抢粮，在蝗虫来之前呢，他那个整片几万顷的这个田地农地，把人家粮食要吃完了，所以呢，他们呢也祭出政策，拼命在买粮食哦，希望能够补足下半年，他们预计下半年。万一有粮食荒的话，赶快进大豆，赶快进肉类，赶快进谷类，他们也有这样子，所以这个粮食的问题很多的专家都已经在探讨粮食的问题了，所以呢，大家给大家做一个参考，然后呢，在居家避疫期间，就是大家在隔离期间下一个是西雅图的新闻哦，那大家都不敢去餐厅，那有的餐厅它用什么外送的？那外送呢需要有外送的平台，那外送的平台它自己涨价哈，10%涨到30%，100块的餐它收110，收130，对不对？越来越涨那个越来越贵，所以呢，当地的政府它限制啊，也在维持物价的稳定啊，限制这个涨价的这个行为。这个就是从这个疫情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说，这个世界的趋势是怎么样了？好，我看看同门，月宁师姐，Amy Young 对不对？这个油都来，很有意思。好，耳油都来。哦，我看到你贴耳朵，唱的唱得好，师尊写的妙，万分感谢这个力量，Amy Young 谢谢新加坡小 Jacky Lisa Jan 廖金蝉师姐啊。然后还有，这 Jovel 一旦你好，你们聊天的我就不念了。那你办，就跟就哦，今天有没有人请佛住世啊？Angeline 哦，就问你度母咒203遍，好棒哦。Helen Lee 哦，
上次我第一次加入，却听不到你的视频啊，现在有听到了吗？啊，谢谢你哦。如果没有听到的话，其他同门帮他一下哦。那个 Helen Lee，好，Lily Xu，你好，还有这个，大家都上来哇！那个 TC Lang 啊，就是蓝润生助教，还有 Linda Jun，好，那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这个南山雅舍笔记，大家知道释迦牟尼佛到底有没有传密教？那这个密教呢，师尊有讲说是金刚龙树菩萨吧，开南山铁塔，开那个南天门铁塔，然后呢面见金刚萨埵传下密教，以前也有这样子的传说。然后呢，这个你去读《大日经》，《金刚顶经》也这个是两大密教的经典，还有密续的经典也有。那释迦牟尼佛这个显教共同推的教主，到底有没有传下密教呢？那有一位莲花学理，学习的学，礼貌的礼，他就这个弟子就请问师尊，师尊，释迦牟尼佛有传密法吗？师尊怎样？有，但是很多显教的人，他们都讲没有。师尊讲说，像慧基金刚，对不对？就是释迦牟尼佛，他的左心轮化现了慧基金刚，传下了慧基金刚的秘法。那这个故事大家都知道了啊。慧基金刚有手印，有观想啊，具足了秘法的修持，当然是释迦牟尼佛所化的啊。还有呢，十轮金刚也是啊，是佛陀在灵山会上啊，佛陀在灵山会上说法，那一个分身到了印度吉祥米聚塔教授十轮金刚的法，当时由香巴拉净土而来的月贤国王得到了佛陀的授法传法，因此香巴拉净土弘传十轮金刚，也可以证明十轮金刚的咒嗡哈喀嘛喇哇啦呀娑哈。所以呢，很多显教的，他讲有的人甚至批评密法不是佛法，所以呢，在判断一件事情的时候，不知道的呢，不知道的事情就直接下结论了，这也是人的一个通病啊。以前呢，我去东南亚弘法，然后去那个这个超级市场，看到他们卖那个台湾叫做芭乐汁啊，芭乐汁，那个你们那个马来西亚的叫什么？芭乐汁，芭乐芭乐，番石榴哦，那个汁。那个果汁是粉红色的，那我就问那个前来陪我买东西的人，那个法师啊，一位法师，我说，这个果汁甜不甜？不甜，不甜，他讲不甜，结果我买回来嘛，一过啊，我想说，哇，那个能够喝到果汁很好啊，哦，就给他听，喝一口，台湾用糖的2倍，我发觉除了台湾很多东南亚的，不管是美国也好那马来西亚、印尼它的口味都很重，要么就很辣，要么就很咸，要么就很甜。美国东西也是超甜的，是他们觉得不甜吗？还是怎么样？我觉得好像刚刚好。我说，这个很甜呢。然后那个跟我讲的我之前问的那个法师，他讲我以为它不甜啊，我说你以为它不甜，原来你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很甜的。他说对啊，我说那你不知道，你刚开始就跟我讲不知道吗？他讲不知道又不会很丢脸，为什么连不知道这3个字都不要讲？对不对？他以为是很小的事情哦，所以呢，人的那种习惯，当然，这个是一个很小的例子啊。人呢，对不知道的事情，不会去把它很重视，说这个东西是我不知道的，我以为是这样，我以为这个果汁是不甜的，结果喝下去就很甜。所以那个显教的人，他以为释迦牟尼佛没有传密教，有没有去查？没，完全没有去查。
也没有去读那个经典，对不对？啊、哦，有些呢，连师尊的书都没看，师尊的教法啊、哦，教导的也没看。我以为人家讲这样啊，就认为真佛宗是那个样子。我认为，我以为，我听说，呵呵，所以呢，就会变成这种叫做偏执的障碍。所以呢，我读到这一段，我也觉得蛮可惜的。就显教的很多显教的弟子都说释迦牟尼佛没传密法。我告诉你，每天早课不是念什么吗？楞严咒有5护，都对，有10小咒，那个咒语都是密教的，大悲咒也是密教的，往生咒也是密教的。显教的人一天到晚在念咒，那些咒都根本都是密教的，只是他们还不懂手印，对不对？那你怎么讲说那个释迦牟尼佛没有传密教，不是睁眼说瞎话啊？哦，所以学佛能够，我们学佛的人能够说，我以为怎么样？我认为释迦牟尼佛没有传密教，哦，他以为这个佛法就是经典啊，就是他们讲的经啊，对不对？哇，那个什么《法华经》啊，《楞严经》啊，哇，《阿含经》啊，这个就是显教而已啊，他不晓得佛法到底有多浩瀚呢、啊。所以呢，如果我们修行人常常以自己比较浅短的，不去追寻这个事情的究竟啊、哦，就会变成什么井底之蛙，对不对？我们中国有寓言嘛，叫井底之蛙，怎么样叫井底之蛙？对不对？那个有一只蛙，青蛙，对不对？它长期住在那个井里面嘛，哈，大家知道井嘛，对不对？这个这样子嘛，井字，龙王咒不是这个井字手印嘛？有一只青蛙就住在那个井里面，它每次看天空啊，天空就是这样圆圆的一圈，这叫井底之蛙。它不晓得你出了这个井之后，还有外面很浩瀚的天空。所以学佛的人以为释迦牟尼佛没有传密法，真的是大错特错了。就像在个井里面的青蛙在看，哇，佛法就是只有这样一个圈而已啊！啊，什么时候能够出离自己我执我见的这个井，把它跳出去，然后去追寻真正的道理？所以呢，我们师尊呢讲的是最全面的喽。师尊就讲，哇，哎。慧济金刚咒也是十轮金刚咒，也就是其实很多密咒，啊，密续的经典都是哦。那弟子就问说，学理弟子问说，那还有没有更具体的？师尊就讲说，释迦牟尼佛有一次呢，应巴哈国王的邀请来供斋，啊，舍利弗跟其他的弟子，也都随同去了。那佛陀呢，接受人家供养，那就劝人家学佛法，这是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出家人、修行人，我都觉得说，哦，修行人，大家都很尊敬我们出家众。哇，上师来了，法师来了，帮法师开车门，帮法师夹菜啊，哦，那给法师供养，给上师供养，哎，这是应该的嘛。有时候都觉得欠人家。对不对？最近也有人，这个赞助我们生活天空新闻台，哎，我又赠送他礼物，对不对？啊，人家的供养他是那种心意，对不对？可是呢，我们接受供养的人啊，施主一粒米啊，大如须弥山，经世不了道啊，披毛戴脚环，有个偈是这样，对不对？不能够欠人家的。不能够以为说人家恭敬我们是应该的，不能以为人家供养我们是应该的，要看自己啊，本身有没有德，有没有修行，哦，接受了人家的供养，你要用佛法再供养回去。这个佛法呢，你要去平常要啊，常常很精进的去读、去修，然后去思维、去禅定、去实修。把自己修行的捷径再贡献给对方，对不对？这样子才是在回供养。哦，这个就是，所以呢，出家人不是三宝和尚，吃饱喝饱玩饱，不是哦，其实是欠众生的。
所以释迦牟尼佛呢，他接受了这个国王的供斋之后呢，他直接希望这位国王学佛，对国王讲法，教导他佛法，这个是对的，这个就是一种示范，说我吃了你的供养，我把佛法再供养给你。那但是那个是不是每个人都那么乖？好、哦、哇，叫你学佛，尤其是如果你很有钱，你也不愁吃也不愁穿哦，家里企业很大，老爸很有钱，老婆还特别多，事情事业又很忙，很多大公司啊、老板啊、经理，对不对？他讲我事业很忙，哎，会需要佛法吗？佛法就是不是帮我们治病吗？求财吗？人际关系好吗？然后那个受万人敬仰吗？他学佛法哈，那他用世俗的观点来看佛法，对不对？那福报大的人他会想要学佛吗？你所以吼，大家将心比心，对不对？你会这么精进啊？你自己会想说啊，这个啊要求健康的嘛，对不对？要求事业顺利呀、啊，家里开的店能够顺利呀、啊，啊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啊、哦，然后呢不愁吃喝，生活能够不虞匮乏。有多少人能够说学佛法要真的是明白自己的本心，然后将来能够成佛的哦，所以这个要一步一步按照层次的。那这个释迦牟尼佛接受人家供养了，他要教导人家佛法，那国王就讲啊，我学佛要出家修行哦，没有办法，要很多事修行，没有办法。我的后宫太太很多，没有办法。我的政务啊，国王的那个这个政治上的事务很多，没有办法。如果有一种法，可以不用放弃老婆、放弃财产，而且一试就成就，我就可以修。嘿嘿嘿，哇，这个国王很会精打细算，对不对？你要我学佛，那你这些我目前我享受的，我还是要，我还是很忙，我还是很多太太，哇！那释迦牟尼佛有没有放弃这样子的人呢？他没有，他就释迦牟尼佛入禅定观察，一查才发现，这个国王是居然是大密宗的密宗的大根器者，他会成为国王，过去一定有布施嘛，对不对？相貌长得高大英俊，过去是有修忍辱。你这一世呢，常常喜欢呛人、骂人的，来世一定很丑。这一世呢，小气鬼不肯布施，来世一定很穷。那这一世呢，随便浪费可以用的东西，来世呢，要什么没有什么。这一世常常杀生啊，过去世常常杀生，哎，这一世常常会生病，都是有因果的。那这过去是忍辱啊，人家欺负你，他忍气吞声，这个被人家误会啊，被人家这个用很不好的言语嘲笑你呀，啊，你讲经讲佛法，人家嘲笑你啊，看不起你啊，背后做账你啊，但是你一点都不生气啊，修忍辱，来世就庄严，嘿，高大庄严，男的就英俊，女的就漂亮。啊，供花也是会漂亮，所以都是有因果的。你如果看你看那个，你想知道过去是怎么样，也不用问三世因果，就问你这一世，满意自己嘛，就这样啊，对不对？所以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就入定去观察，哇，这个是大根器的密宗大根器的人哦，好、哦。那他过去世一定有做布施啊、哦，有这个我们世尊有什么？大梵天王尊贵法，对不对？我这个就有，哦，今天收到同门送我的，对不对？这个是红财神，后面是大梵天王，我把他带上来了。大梵天王尊贵法修了，来世会当国王。还有师尊讲，你这一世修了密教，常常做供养，来世啊，大富大贵。所以这个国王过去是，对不对？他这个有修密法的，这一世富贵什么都不用担心的哦。
然后呢，知道他是这个大密宗根器的。那可是呢，他又陷于这个在王位里面，对不对？那这样子要不要传他佛法呢？释迦牟尼佛传，而且传授他密法之后，让国王一下子就有正验、有感应、有相应，哇！一传了就有了，哇！那个时候呢，很多弟子啊就觉得太不公平了。释迦牟尼佛，你的弟子那么多，修那么多年，又出家又修行，又修苦行，哇，又守戒律那么辛苦，这个国王一修就有了，这个不是不公平吗？对不对？好、哦，一定是偏心，对，大家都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哎，可是呢，这个释迦牟尼佛这样子告诉弟子哦，他讲说这个国王。他是有大根器，因为在过去很多事、很多事之前，他已经修过了。哎，所以哦，你不要看，哎，有些人怎么修，怎么那么快，特别快，感应特别快，人家已经功课已经做过了，对不对？那这次特别慢，那你就，哎，这次你就好好的修一样嘛，殊途同归，修得快的就走得到那个地方，修得慢的呢？多修几年也会走到那个地方，殊途同归嘛，哦，所以呢，这个国王是大根器，前几世哦已经修行多事，这一世能够遇到释迦牟尼佛，自然就成就了。所以，我们真佛宗弟子也有不少弟子是有修行有正念的哦。舍利弗就讲，大悲随缘变法界，有后有非亦成就哦，就是有皇后哦，有贵妃都。也是仍然可以成就的，假借四大而修持，自信愿发我敬礼。哎，那讲了一个偈哦，哎，这个就是如来的大悲，那随缘，好、哦、遍法界，如来的这个加持也是遍法界的，啊、哦，就算自己有家庭，还是可以成就的。那这个就是佛陀教授密法的这个故事，虽然讲。很多密续啊，密宗的密啊，续继续的续，密续就是密宗的经典。哎，我们那个读师尊的文集哦，你要懂得文言文，你才会读到味道哦。啊，很多密续呢，也是佛陀所说的，所以佛陀也传授密法，这是有根据的。我们学佛呢，要显密圆融，人家不圆融，那是人家的事。我们呢，哎，一切都包容，学习师尊是不是非常的宽大？哎，啊、哦，好，我来看同门的留言，今天有没有人请佛住持啊？不然我们就讲下一个甘风丽，这位国王前世一定有修为啊。翁、哦、廖你好，玉仙，上师曾经祖先超度，是否师尊给我看冥界的阴阳有白色布？你想到哪里去？啊，你想知道说超度的结果怎么样？请念《地藏菩萨本愿经》，睡觉之前面向南方，跟地藏王菩萨祈求，念他的圣号或者咒，祈求地藏菩萨，哎，给你正业啊。好，冰家你好，你们好吗？好，这个还有哈甘佑，吴秀吉，恩森丢，郑雅珍啊。还有玛奇尼玛的功课，Lotus 妹的功课没有错，显教早课都是念楞严咒。哎，他们显教楞严咒吼，清晨四五点呢，或者三四点，有个台湾有个道场，清晨2点半就起来念咒了，他们晚上7、8点就睡了。哇，他那个早上哦，天还没有亮，然后天还是暗的时候，大家都在大雄宝殿念那个咒。真的是非常的庄严肃穆哎，那个感觉到今天还是在心中回荡啊！你们在 YouTube 也可以搜寻《楞严咒》啊，讲到这个楞严大定哎，楞严无慧啊，妙赞总持不动尊，首楞严王是稀有，消我意劫颠倒想，不利生起或法身，愿经得果成。法王，嘿，哦，哇，他那个战绩，我真的是觉得那个味道
庄严很震撼，哎，到现在，你看我这个传记只是念一小段了，那个是我在大学，哎，大学毕业之后啊，去的道场，然后他那个楞严咒念过他的传记啊，改天再把它拿出来复习一下啊。所以他们有时候真的是念经超快，很难解释是什么。念咒哈，林玉珍、刘春梅，救生令啊。炖番石榴，马来西亚的他们叫做什么？是姜母吗？芭乐在怡保叫做鸡屎果。好黄玉珍的功课，Anson Deo，还有刘春梅，你好，撞头，日月君的功课，尤美赖的功课，好，有没有人要请佛住持的？不然我就直接将下一个，茉莉还有 Gomira Ishnell 请佛住世，如子女渴求父母的呵护，哇，那个，那个甘风丽啊，甘风丽讲到请佛住世，就像子女渴求父母的呵护，所以等一下我们请佛住世，就像我们需要师尊的呵护来请佛住世哦。好，Lisa 讲，我念地藏经啊，里面有告知了，可得王者身各种因缘，就舍利好。这个我们甘风丽请佛住世，就像我们需要师尊的呵护、师尊的加持一样，我们来唱。那么华光自在佛，大家想自己是小时候你需要父母的呵护一样，请佛住世，我们需要师尊的恩典、师尊的呵护啊，祈请根本传承的加持。南无华光自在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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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华光自在佛。自在佛，南无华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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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在佛。我们以最虔诚的心感恩师尊，谢谢师尊给我们讲这么殊胜微妙的佛法，愿你继续写书，常传法轮，常住世间。我们就像这个，还在襁褓的孩子一样需要您的救度，希望您点亮世间的灯，一直点亮，一直照耀我们。我们学习菩提心，自度度他。阿弥陀佛，好，下一篇呢？荒诞奇谈，要跟大家讲阿飘有没有寿命？阿飘会不会轮回？六道轮回，那个鬼哦，是要活到几岁才要转世哦？这个故事呢，大家是不是很好奇呀？之前有介绍到阿飘也会有灭亡的哦，那这边是讲到说阿飘他们也有寿命的轮回的。在佛教里面讲到说，明心见性的人成佛做主，临终佛接引也会往生到佛国。那个善人呢，就往生到诸天，对不对？那半善半恶的人啊，半善半恶的哦，善的一半，恶的一半，就转世到人了。喜欢行善，但是呢，嗔恨心、斗争心、嫉妒心比较重的，也会当阿修罗。比较贪的就到地狱比较愚痴的都要畜生很容易嗔恨的就是恶鬼悭吝小气也是会恶鬼道的，这个是大略的分析哦。那人死后灵魂终因七七49天就会进入轮回，七七49天是禅定日，并不是真的是49天是另外一度空间，所以当你另外一度空间计算的日子，所以
哎，师尊讲可能也是3天半，啊，所以这个你念《地藏经》第一品里面，婆罗门女进到夜海，因为禅定的力量，进到夜海，看到那个夜海很多的人在那边跑，有海载浮载沉，海里面又有怪兽在吃他们，在咬他们，哇，咬到断头、断手、断脚，然后呢，很苦。第一个海又来了。那下一个又有第二个海，也是很苦；第三个海又是更苦的，这个叫做夜海，业障的业，海上的海，夜海。那婆罗门女当时问无毒鬼王啊，当时有位鬼王出来迎接婆罗门女。那个婆罗门女问说：为什么有这个景象？为什么夜海？为什么有这些众生在那边载浮载沉，受到很大的痛苦？无毒鬼王讲啊，这些人都是死了之后7七49天没有亲人，没有任何人为他们做这个超度救拔，生前也没有做任何善事，就堕入到业海，所以没有超度的人真的是很可怜哦。所以呢，虽然讲到7七49天就是准备轮回这些了。中一生灵魂呢，其中也有那个例外的。然后呢，他们堕入到鬼去哦，就是当那个阿飘当鬼，也会有很多年的飘来飘去，一直都在流浪之中了。然后充电一下。那有一次是在台北木栅这个地方。到了一个庙，到了那个庙，看到了阿飘，呵呵，在准备吃的，准备喝的，他们呢就聚在一起在聊天，他聊天的时候讲文言文，我看到师尊的文字啊，我们今天除了读书会直播介绍故事，也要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师尊在写书的文字的用法。他一开始讲座中二公，有一个阿飘他讲座中二公，请问什么叫座中二公？座位上的两个公公，座位的座，中间的中二哈，一二的二公，这个公公老公公的公，座中二公在鬼去中已百年了，听说最近将轮回了，座中二公，如果你没有读国学古文的基础，你会想说这一句话是什么意思？师尊，我讲过，师尊读过很多的古书，《三国演义》很多演义，《封神榜》。他年轻的时候，古文古书读了很多。那我们看那个中国的电视剧，对不对？啊，这个人跟我们，曾经帮过我们，救过我们的生命哦。我们就讲恩公，呵呵，一个公，对不对？这个有公有点像是先生或者一位两位的意思，座中的座位上的两位，两个人，就是这样子。所以他会讲座中二公啊。所以你们在读师尊的文集，你会想到说，师尊在用这个文字的时候，会用到古文，文言文啊。那所以呢，座位上两个人，你们已经在这个鬼的那边轮回，已经轮回百年了，当鬼已经当了百年以上了，现在要毕业，呵呵，毕业了，恭喜二位，不久可以重见天日啊！你们要转世到哪里去呀？将转世何处？有信息否？有没有任何的消息？有没有 Messenger、Line 还是 WhatsApp？有没有信息啊？其中两个鬼讲还没有消息。那个其中一个阿飘讲说，那你要不要问这个庙的将军？哇，隔了不久，庙的将军就出现了。哇，所有的鬼呢就非常的谨慎站立啊，跟将军拱手。这个阿飘的庙，是不是他们还在穿古装的？哦，《三国演义》啊，《战国春秋》还是这个唐宋元明清，还有将军哦，古代的那个将军那反正就是庙的将军，那个姐刚刚得到那个阎王的那个判决书，对不对？文书，
特别来告诉两位，特别来告诉两位，那个你们将来要往生的地方，然后呢，这个将军就指其中一个阿飘，指他，你呀，生前太刚直啊，那讲话呢，反正，也不怕得罪人，很刚，很直，由于太刚直了啊。那建树不少哈，不是他盖很多树木，建国的建，树木的树，建树不少，是讲说他有做一些这个有成功一些事业，叫做建树不少啊。所以呢，师尊的字啊，它有文言。当你看到文言哦，麻烦你 Google 一下什么叫做建树，你就可以读进去。好，建树不少，但是也得罪了不少人。虽然帮助了人民，但是损伤的也是颇多的。所以呢，你在这个鬼区里面呢，你这个待了100年，你将转世成官宦的第二代啊，当官政府官要的第二代，首相的儿子。那个将军的儿子，还是这个哪一个官员的儿子？官宦第二代，未来走入政治圈也会叱咤风云。你看师尊的字哦，都有文言文，都有成语。你们要去仔细的去欣赏师尊的文字哦。那将军呢，又指另外一个阿飘，对不对？问你呀，就是天性很柔弱，软软的，又会移东移西，凡事呢说好好好，但是好了之后又怀疑这个怀疑那个，将来转世为女生。前面那个比较刚的是男生啊，那个当那个官宦的第二代，这个呢比较柔弱的，怀疑来回怀疑去，什么都说好的，将来转世成为女生，富豪家之女啊，会嫁给一位好丈夫，哇！那这个当官的来世会当大官的那个就很高兴，那个阿飘来世会当女生的，他就很害羞。你们就想象那个情况，那两个阿飘，那到底是他在当阿飘的时候有没有性别？也会当这个两个阿飘，你很难想象那个画面，对不对？两个，然后也不知道男的还是女的，那反正你这个以后当男的，你这个以后当女的，那你这个以后会当大官的。的第二代，你这个以后会当那个有钱人的女儿哦，就想到这样子，哇，那反正呢，那个大官就好棒哦，那女的就很害羞的样子，然后那个比较害羞的那个阿彪就讲，那我将来会嫁给谁呢？将军就讲，你将来会嫁给你的好朋友，就是我们在这里面跟你相好哦，就是跟你最要好的哦，一直很要好的好朋友。那到底是谁呢？就是那个当大官的，将来会当大官的那个哇，那个呢，害羞的那个阿飘更加的害羞，那所有人都哈哈大笑，哇，笑的声音就，传遍整个，整个树林啊，树叶都落下来。师尊讲就，什么叫轮回？就是，鸡生蛋，然后鸭生鸭蛋啊，鸡呢就生鸡蛋，鸭就生鸭蛋，嘿嘿，DNA 啊，姻缘，对不对？好，这一篇故事就讲完了，比较短，所以呢，我读了这篇故事，我会觉得，这两个阿飘，那他当阿飘的时候，到底是两个都是男的还是女的啊？那但是呢，两个都可能是一个好朋友，都不知道自己是将来会男的女的。可是呢，将军一讲，将来一个会男的，一个女的，哇，就旁边的那个看热闹的就觉得哈哈大笑这样子，一个气氛这样子，然后呢，在这篇文章里面，这两个也是都没有修行的，只是一个比较刚直的。然后呢，所以呢，他要度过了100年的当鬼的，然后呢才转世。那个呢，另外一个也是没有什么修行的，只是呢比较柔弱，可能也会被人家欺负，比较多疑。所以那个，
男生就是比较阳刚，女生就比较柔弱，还多疑，猜疑，吃醋，所以呢，这个都是一个因缘，一个因果。不过，希望所有转世的，将来都有佛缘吧。好，这个就是第二篇的故事，好像很短，一下就讲完了。好，已经这一对真的是天赐良缘，过去是修来的成绩哦。师尊书上没有讲这两个有没有修行的哦。人死后七七49天就进入轮回了，这明达，还有日就进啊，生就是死的开始，死就是生的开始，轨道时间就会轮回投胎。寻歌令啊，寄生的功课，黄玉仙上师有一本《了凡四训》吗？有啊，嘿，好一龙昌一哦，49天等于人间的3天半啊，这个叫做禅定日，你去看度过生死的大海，嘿，七七49天是他们在那个中阴那个时间空间所计算的时间，不是我们人间的49天。所以呢，人间呢，好像7天要这个念一下，这个七七49天要那个为亡者做超度白事啊，白事这个1期、2期、3期、4期有没有？那个诵经超度七七49天，其实呢，3天半呢，哈。那个在那个度过生死的大海有讲，师尊有讲，那是叫禅定日。好，季真，你好，一心只希望亮亮，下辈子不要当畜生哦，走人道。好，还有谁？玉轩，玉轩怎么贴很多卡通的哦？好，Tiffany，请博注释，师尊就像我们的空气，1分1秒都不可以缺。哇，哈哈哈，这个很厉害哦。啊，梅莲师姐把它列下来啊，请佛注释。好，说到阿飘，好兄弟真的又怕又惊。其实我们都是阿飘来的，我也能够啊，捐一对啊，水莲 Lisa 捐，好，其他同类也是哦。好，时间也渐渐到了尾声了，明天就是星期五，台湾那个有些人都已经在放假了哈。好，我们节目最后跟着伟大的师尊一起来唱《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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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大家参加今天的读书会啊，介绍了2篇文章。关于这个释迦牟尼佛有没有传密法，结果是有的。我们请教每次的早课都已经在诵咒了，那个咒就是密法，慧济金刚法、十轮金刚法，还有密续经典都是有的。好，那讲到说这个鬼入轮回之说。那师尊呢举一个例子，这个鬼两个鬼，这个活了100年，最后时间到了还是转世啊，那会根据他过去世的习性而转世啊，所以师尊讲鸡会生鸡蛋，鸭会生鸭蛋，就是习性还有因缘啊合产生的，然后的转世，那包括我们这世的转世也是这样。
会转世成女的是怎么样，会转世成男的是怎么样。不过呢，不管你怎么转世呢，大家都有福性，祝大家能够修行愉快精进。谢谢师尊，谢谢师尊给我们写这么好的文章，给师尊救命，爱死的路亚比布林布林。明天星期五晚上9:30，莲生活佛文集网路读书会直播，我们空中再会，欢迎给我们按赞、转贴、分享哦，拜拜。